带你们看看，今天带着老爷一起去度蜜月，出发广州，看看老爷这一路到底能有多开心。今天咱就出发去广州了，咱回屋招呼老爷去。出发，老爷走吧，出发去广州。老爷，咱在这儿坐着呢。哎呀，我大孙子，我整一早他着急呢。走吧，老爷，不用着急，衣服装不装呢？那人还给屋装呢。你走吧，咱回屋吧，回屋咱装好就出发。嗯。奶，给没给我老爷装点短袖啥的呀？拿了，都拿了。行，短袖、短裤都拿了。到那地热呀。手机也给他带着，手机带着，刮胡刀都带了，都带全了。行，头次出这么远门，你这玩意儿得带着。老兄弟，到那给这薄的换上，听着没有？知道啊。要不出汗有酸味儿啊，这老远呐，头一次出远门。妥了，背上的老兄弟，哎，就这样啊，就这样。出远门这样还带劲呀，可帅了，这老兄弟呀。老弟呀，慢慢来呀，整干净了，别整满了茅台呢。你知道啊？可茂，江江，你放心去吧，搁这里放心啊。那我我照顾你奶啊，放心去吧。啊，老孙子，开车慢点啊。好了，奶，慢点走啊，慢点走啊。回去接我爸我妈，咱出发。OK。人齐呀，机场可茂，出发。大孙到机场了吗？没有，老爷，在机场外边咱吃点饭。哎呀，那我还能多到点吧。呐，老爷，你想吃啥？牛肉炒尖椒。哦，牛肉炒尖椒。尖椒干豆腐。行。酸菜炒鸡蛋。哦。炒豆芽，这几个。行。老爷，菜齐吃吧。正是造吧，都饿了是吧？哎，这菜真香啊！老爷，到广州还有好吃的呢，到时候吃吧。到那走吧，赶飞机呀。走，到点呀。家人们，咱们到机场了，广州见！广州见！